在这次越野露营 3.0 中，我们选择了一个坐落在原民族森林中的目的地。通过鹅骂路线，我们驱车经过原民族小村和一个壮丽的大水坝，沿着烂泥和小石泥路前行。终于，我们来到了一个拥有竹林、河流和宽敞露营空间的营地，足够容纳15多个人。我们营地的设备可谓应有尽有，有超大开放式天幕、睡袋、军床、桌椅板凳、随身野外工具、灯具、点火装备、保暖装备、干净水食物以及防止野兽的装备。更令人惊叹的是，我们带去了一整套齐全的厨具、炉具、锅、煲、盆、碗碟以及清洁剂，仿佛把整个厨房搬到了营地。当然，对于不习惯露天睡眠的人来说，也有带帐篷的选择。在这3天2夜的越野露营中，最让我们欣赏的是丰盛的美食。我们用各种烹饪法享用了5星级的蒸鱼、炸鸡、乳酪酸醋焖鸡、盐焗鸡，还有传统马来美食赖曼配羊肉和汤面火锅等美味佳肴，让我们肚子纷纷要投降。我们的肚子从未饥饿过，而我们的食欲却得到了极大的满足。满足了食欲的欲望后，我们选择在第3天清晨进行越野跑，同时探索周边的路线。路程非常幽静，虽然有些地方还是烂泥巴路，但已经有部分被填补灰泥马路，行走起来并不困难。出了一身汗，却能继续尽情享受我们的美食。晚上睡觉时，我们最喜欢的营地特点之一就是有一条大河，无论是冲凉、煮饭还是取水都非常方便。听着河流的水声入眠，总让我们感觉好像在下雨，凉凉的感觉让人舒服，仿佛置身于一个开放式的空调环境中。与往常相比，这次的越野露营人数更多，热闹极了。在这3天2夜的相处中，我们的关系更加密切、融洽而愉快。其中让我感到特别开心的是，有机会学习如何制作 lemon。我们越来越发现，越野露营给我们带来的乐趣与平时的露营有所不同，因为在这片森林中，只有我们自己，没有一般露营地的喧嚣，幽静中增添了一些探险和刺激的感觉。在这里，我们感觉把所有的压力和负面情绪都抛给了大自然，然后大自然将愉悦和欢笑交换给了我们，大自然的融入其中。当然，只有亲身经历越野露营后，才会发现现实与想象之间存在很大的差距。在这过程中，确实有很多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。首先，对整个越野露营的路线要有完整的计划，因为你不知道预先计划的营地是否已经被别人占据，所以要有备用的 B 计划营地。这点要事先做好预算，否则可能会白跑一趟。毕竟，好的营地不容易找到。其次，对于露营的准备工作也要仔细计划，预先准备的食品和各种食物用品应该均衡，不要太贪心，否则会导致浪费。这次越野露营是我最满足和开心的一次经历，我要感谢所有的营友们对这次露营的付出和贡献。最开心的事情就是等待每一餐的美食，因为有太多的厨神为我们带来丰富的美食。在人生中，能够享受美食就是一种富足。